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。爸，这次我就替妹妹嫁给他，就当报答您这么多年对我的养育之恩了。从此以后，我们互不相欠。姐，你看这个穷小子多好呀，我以后呀是要嫁给有钱人的，以后当大少奶奶的。那我们走吧。亲爱的，那我们也走吧。走吧。拜拜。亲爱的，我家到了。啊，你家这么穷啊？我也没说我家很有钱。啊，我可是要嫁给有钱人的呀。哎，我彩礼都给了呀，你别跑啊。这就是我家了。哇，你家好大呀，好漂亮啊。原来你不是茄子啊。原本呢，我只是想测试一下你们家，没想到你们家还真这么奇骗。董事长，董事长，您回来了呀。亲爱的，原来你们家这么有钱呀，你还是董事长，那我岂不是配不上你呀？什么配得上配不上，我能遇到你这么一个善良的女孩是我的福气。即使已到，走，我们去婚礼现场。嗯。